朝大海，揣脑阿开啊，又是一潜落潮日，拿上小夹夹，准备赶海出发 ，Go Go Go！ 每次来到海边啊，都会多多少少有收获的啊，来收了。哎呀，这个皮皮虾呀，哎呀妈呀，一瘸一拐的啊，太小了啊，放了，拜拜。这蟹老板啊，悠闲的在这里啊，哎呀呀呀呀呀呀呀，收！好多人家小可爱们啊，觉得赶海挺好玩的，随手加了个关注啊，来看我赶海直播，抓个鲜玩了。哎呀呀呀呀呀，大海的垃圾啊，随手带走，别乱扔啊。哎，一串海葡萄。哎呀哎呀呀呀呀呀，太好了。喜欢赶海的记得点个赞啊，加个关注，带你每天了解大海。哎呀呀呀呀，这么漂亮好看的贝壳，能好换回一个免费的小红心呢？点头像看赶海直播。